在33岁的年龄， C 罗选择离开皇马，这是一个大胆的决定，毕竟皇马可是连续三年的欧冠冠军。不过这个来自葡萄牙的男人总是非常有种，他的每一个决定都是坚毅而决绝的。而在这个夏天，33岁的詹姆斯也换了一支球队，他离开了骑士，转投了湖人，两大巨星同时在33岁的年龄改变了球队，这样的勇气真的让球迷佩服。两大巨星过去的这个赛季， C 罗发挥着高水平，在皇马他单赛季打入了44球，其中欧冠赛场打入15球，拿到最佳射手。在世界杯的赛场， C 罗打入4球，虽然早早出局，但是他在这届世界杯的发挥胜过此前任何一届。不过在皇马仍然可以憧憬欧冠，仍然可以期待金球奖的阶段，33岁的 C 罗却选择了告别欧洲最强大最具统治力的球队，这样的决定真的非常有勇气。毕竟皇马是现阶段欧洲最好的球队，有着巨大的曝光度，而 C 罗身后也有大量的世界级球星作为帮手，可是他却偏偏在这个时候离开，同时换队。 C 罗的走人需要巨大的勇气，如果加盟尤文图斯，这将是他的第四支球队，此前他曾经效力里斯本竞技、曼联和皇马。同样在这个夏天，33岁的詹姆斯也更换了球队，他离开了骑士，转投西部的湖人。詹姆斯的举动其实很正常，因为加盟湖人意味着他的品牌价值可以最大化，同时按照他的影响力，湖人也可以打造出争冠球队，这是双赢决定。相比詹姆斯， C 罗的决定其实更冒险，梅西在两支不同的球队，曼联和皇马， C 罗都赢得了一切，而同样在两支不同的球队热火和骑士，詹姆斯也赢得了一切，他们的统治力都得到了证明。在看到 C 罗更换球队后，不少球迷期待梅西也能离开巴萨，去其他的联赛体验不同的足球，这也可以证明自己并非体系球员。或许不少球迷已经厌倦了梅西在巴萨的踢球方式，他们渴望梅西在德甲、英超或者意甲也一展身手。